当不了警，当不了，当不了。那我就会是第一个啦。我将来要当一个兔子警官。兔子警官，这可是我听过最傻的事。可我就喜欢尝试。你爸爸的意思是当警察挺难的，甚至不可能，尤其是对于你来说。没错啊，兔子从来不当警察，对，也当不了警察，当不了，当不了。哦，那我就会是第一个啦，因为我想世界变得更美好。不许这样，快住手。制服不错，兔崽子，你脑子是不是被门挤扁了，以为兔子还能当警察呢？给我好好记着，你就是一只该死的只会种萝卜的兔子，除此以外你什么都干不了。我就是不知道死心。死了，兔子宝贝，好公主的屁。死了，小朋友，冰山攀岩。退学回家吧，小兔子当不了警察，当不了。就是这该死的只会种萝卜的兔子。作为动物城的市长，我在此骄傲地宣布，我们突如动物招募行动已经涌现出了第一届警校毕业生。有请同届中的佼佼者，动物城警局的第一位兔子警官朱迪·霍布斯。